兄弟们，我们一家3口人全部中招了，传染性好快呀，而且很难受。我感觉比去年那个阳了的症状是一模一样的，喉咙干裂，咳嗽，然后发烧，肌肉酸痛。我还好一点，我就是今天有点流清鼻涕，前几天是流那个黄鼻涕，但是他们说这个叫做什么甲流，不知道是不是改了一个什么新名词啊？反正我在那边上班，厂里也有很多那些同事也是咳嗽，和我的症状几乎是一模一样，全部是咳嗽。昨天晚上到家，我老婆也是咳嗽，今天开始发烧了，我女儿也是发烧加咳嗽。所以临近过年了，兄弟们出去外出玩的话，一定要戴好口罩，做好防护啊！这个真的比感冒要难受，好多，好吧？哎呀，我老婆也中招了，现在她坐那里浑身软绵绵的，先是感觉是和去年那个什么肺炎症状像不像？差不多。哎呀，浑身软，不想动，是一点力气都没有。我穿一件，他穿那么多还冷他说，你看。反正那天花了100多，今天又买了几十块钱，喝没效一样了。不对症。喝，你这个女儿去睡一下。明天不请天假呀？多喝点水。明天不请天假，我是搞不住了。上楼梯都没劲。喝，多喝点水。今天上午我爬了半天。